账号那个大网红猫一杯说那个晴朗你的寒假作业掉在巴黎厕所里面，那个网红为什么会被账号封禁？因为他涉及到这个虚假宣传，因为他的视频和一系列的故事是捏造的，也就是假的。为什么处罚这么严呢？本质上，现在网络上面有着各种各样弄虚作假的视频，带来了一些不良的风气，甚至有一些是违法犯罪了。从这个四川凉山自德州开始，如果网络上面人人都搞一个弄虚作假的视频的话，那么网络上面还有真实的吗？所以处理这么严格。有一些朋友们就说，不是就拍一个视频吗？有很多这个拍段子的弄虚作假的，为什么处罚的这么严？自媒体的话，要对自己的这个账号去负责，对自己所说的这个话去负责。自媒体的话也是带有严肃性的，虽然自媒体没有这个传统媒体的那个严肃性那么强，但是不意味着你可以乱说话，你可以弄虚作假，甚至它涉及到这个未成年人了，本质上是没有这个小孩的作业没有出境的这个记录，没有掉在这个巴黎厕所里面，不是你想说啥就说啥，就和这个狼来了的故事是一样的，狼来了，狼来了，到最后真的狼来了。如果不处理的话，网络公司会继续炮制各种各样的这个假的信息、假的这个视频，到时候互联网上面充斥的全部是这些假的视频、弄虚作假的视频、炒作的视频。所以这个其实从去年开始一直都是有这个清朗行动，只是普通的人不知道。然后这个4000多万的这个猫一杯被封禁之后，大家才知道处罚是这么严格。你拍视频可以，说假的也可以，但是你要标出来，这个视频仅供娱乐，不是真实的，你要说清楚，对不对？如果你不说清楚的话，可能别人举报的话，一定是会被处理的。如果这一次不处理，下一次网络公司推手推的这个视频，可能弄虚作假的这个程度越来越高，越来越高，然后甚至质疑到这个网络上面。网络媒体的这个公信力也会受到质疑，因为没有人再相信网络上面的视频，或者是网络上面媒体发的视频是不是真实的，都存在质疑，这个就是对他打击的原因。好了，我是李文良，今天视频就这样。